呀，空的，这里怎么是空的呀？鸵鸟蛋嘛，嗯，对，它是鸵鸟蛋。妈呀，我的妈，好硬啊这个壳！你好漂亮，谢谢老铁。好多好多天都没有人夸俺长得漂亮了，好难呀，铁子。嗯，我的颜值粉都离我而去了，咋办呀，铁子？我的颜值粉，你们还在吗？这个是什么蛋？这个叫鸵鸟蛋。这鸵鸟蛋熟了吗？为什么这么难扒呀？这难扒，这上面都带肉。嗯。都在肉咋回事啊，嗯，还在呢是吧？谢谢老铁，好难扒呀，这个是刚放的蛋吗？这恐龙刚放的蛋，不是，这个鸵鸟刚放刚下的蛋，估计是这么难扒。一扒上面都带肉，还散啊，它还散，它这么难扒，这么难扒，它还散，你说咋吃啊？过下凉水就好了呀，嗯，回头过一下凉水吧。嗯，恐龙蛋嘛，这刚不是，我实在没耐心扒它了，铁子，先把这个黄拿出来，没熟吧？洗一下，多煮回头，多煮一会儿吧，应该是没煮透，我感觉。应该是没煮透，煮透的话没不可能这么吸溜上面，多吸溜吧。吸溜是啥味？嗯，好吃吧？嗯，非常鲜，真鲜。是啊。你看又拿都拿不起来，这成没有一点直播效果了啊！没有一点直播效果，懂吗？它不是个蛋，它是个坏蛋。啥坏蛋了？一点都不臭，它能坏啊？就是它就是煮蛋的时候有没有没过这个蛋，那个水啊？蒸的。蒸的。哦、嗯，可能今天步骤不对了。蒸坏了，蒸了一个月。拿不起来，根本就拿不起来。行。就糖心儿都，回头慢慢扒去吧。对，没煮透，回头跟厨师说一下，回水都没煮透。好嘞。回水没煮透就应该多煮点时，多煮长时间一点，没熟的。下去炒饭吧，那，哎，这个，来我擦擦手，我擦擦手，打打上面的蛋壳，打打手上面蛋壳，然后咱们吃一下这个蛋黄，这个蛋黄。糖心的蛋黄，看没？它没有去这样好吃。看吧，看这个蛋黄都这么大，蛋黄，光这个蛋黄都这么大。我先切开中间，糖心的吧？是吧？看吧，真糖心的，糖心的。嗯，所以说那个蛋清散，因为它没熟。看着就好吃，是吧？来吃吧，吃，尝尝。香嫩，嗯，好嫩呀，酱嫩，嗯，是吧？嗯，一点不噎挺啊，酱嫩，这样真好吃。嗯，上车，我不卖这个东西，没熟的吃得下去吗？尝鲜的好像，尝鲜的不噎挺，嗯。昨天那个蛋你都没吃，你咋知道我没吃？昨拿个盒子，我的盒子呢？
难以下咽。衣服溅上油了，没事，这个回下播了就洗，下播就洗。昨天为啥没播？因为昨天是我儿子的生日，是我的母难日，7年前的昨天啊，我就是肚子上被割了一刀，把我儿子生出来。我觉得我这个生日的时候，我必须要休息一下，嗯，我必须要休息，涂个口红。吃肉呀，好嘞，老铁，别着急啊。做了几桌？妈呀，我们仨人，老铁，我跟赵博，我儿子，我们仨人一块去那个，去海底捞，然后那个让海底捞的员工唱了个生日歌，完事儿，老铁啊，我儿啊，这个是弟弟比较拿手，弟弟比较拿手，对，他以前在海底捞干过。这样精神很多，对，口红很重要。看着掉一双，掉一根儿，弟弟。没喊我父母吗？他们忙，老铁们。嗯，你家也属羊吗？对，我家也属羊。昨天的生日。阳历是7月1号的生日，阴历是5月16的生日。谁也没叫，这小孩子7岁生日叫谁呀，老铁，是不是？你都叫，是不是？那父母挣钱也不容易，他来了，他要给孩子就怎么着，他得塞200块钱，是不是？你不叫自己过得了，是不是？就是他给你钱的，你要你是不要呀，是不是？你说你不要吧，他说给孩子的，给孩子的，你说你要吧，孩子。